数学的最后一道题是什么？数列啊。考傻了吧你，明明就是三角形球面。大家都认真答题，如果考不好的话，寒假都别想过好了。尽管穿着平凡不平凡的春夏秋冬，一些话语好像一粒种子在青春生长，改变未来模样。呀，终于考完喽！考完是这么开心啊？我觉得我这次考得特别好，没准呀能进前十。哎呀，在学习的重压之下，邵雪同志终于疯了。你才疯了、哎、慢点、哎，哎，我到家了，先走了，拜拜拜拜。对了，下午来我家看《哈利波特》。好，拜拜。嘿，干嘛张琪？你站着。走了。这关也太简单了吧，我都能过。吹吧你。吹啥？我的象棋水平可是国际的，马走日，象走田。人家是国际象棋。给我吃的。哎，你给我老藏我了。嗯。峰峰。嗯。啊。嗯。怎么回事啊？看电影无精打采的。数学考砸了。这不常有的事儿吗？你看看人家，数学也很差，金钱状好。那边去吧你，我这次考的可好了，做完题我有30分钟讲时间。怎么可能？这次数学题量这么大，我都是掐着时间做完的。我才答完选择题，我最后一道大题都没写。难道我开窍了？那我妈肯定会给我一个大红包的。嗯，不可能啊。张琪，嗯，数学的最后一道题是什么？数列啊。考傻了吧你？明明就是三角形球面。我记得最后一道大题也是数列。开玩笑呢你？没开玩笑啊，求三角形面积后面还有四道大题呢。哈利波特。妈妈，我妈。